有人说车祸总是会发生的，但是事实并非如此。有很多车祸是可以避免的，尤其是因醉酒驾车所造成的车祸，往往受害者不只是驾驶人本身。他的疏忽使无辜者遭殃。 他的不负责任也毁了很多人的一生,喝生。喝酒后别驾车，您会后悔。如果您还活着，珍惜生命，喝酒后别驾车。